速看，除了年终奖十三薪，年底还可领这几笔钱。2021年只剩最后一周，今年你赚了多少钱？除了年终奖十三薪，年底还有这几笔钱可以领，你可千万别忘了。资料图：人民币。职工带薪年休假条例规定，单位却因工作需要不能安排职工休年休假的，经职工本人同意，可以不安排职工休年休假。此外，北京市针对国三车辆的淘汰补贴政策，广州市购买新能源汽车综合性补贴政策等，也将于2021年12月31日到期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今年7月郑州遭遇暴雨，不少车辆泡水损坏，消费者取得车辆报废双证，并完成新车购置和上牌后，可通过正好办 APP 进行资格审核及补贴领取。2021年9月，长春市住房局发布留长人才、农民购房补贴和购房消费券办理流程，明确购房补贴及购房消费券采取先购房再审核后补贴的方式发放，符合条件的人才按50元每平方米，农民按80元每平方米给予购房补贴，申请时间为即日起至2021年12月31日的法定工作日。2021年12月，开封公告明确，凡在开封市市辖区内购买商品住房尚未缴纳契税的购房人，自通告发布之日起至2021年12月23日缴纳商品住房契税且符合补贴范围的，按照契税总额的12%给予补贴。申报截止日期为2021年12月31日，逾期不申报视同放弃补贴。2021年即将结束，领完这几笔钱，你实现年度存款小目标了吗？来评论区聊聊吧。